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八拍哥哥。今天我们要来介绍的是称霸全球的摇滚天团 Coldplay。如果你也喜欢音乐相关的知识分享，记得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及 follow Instagram， 还要开启小铃铛哦。风靡全球的 Coldplay 在2000年发行首张专辑后，立下了不可撼动的摇滚天团地位。在成立超过20年的时间里，他们得奖无数，包含7座格莱美奖、9座全英音乐奖、3座世界音乐大奖等等。而他们的表演足迹更是跨足了全球5大洲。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他们拥有如此爆棚的人气呢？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吧。Coldplay 又称之为酷玩乐团，有主唱 Chris Martin、吉他手 Johnny Buckland、贝斯手 Guy Berryman 以及鼓手 Will Champion 所组成。而 Coldplay 最早的雏形可以追溯到1996年时 ，Chris 与 Johnny 是在就读伦敦大学时认识的，当时还一起玩音乐，并成立了乐团。在成立初期，他们并不叫做 Coldplay， 当时的乐团名字叫做 Bacterite， 而后来 Berryman 加入之后则改名成了 Starfish， 最后直到 Will Champion 的加入才正式更名为 Coldplay。 从2000年开始， Coldplay 凭着一首 Yellow 逐渐获得关注，而歌词的内容主要表达的是关于得不到回应的爱慕之情，但是也有说法表示这首歌写的其实是因肝脏疾病而过世的母亲。至于歌名为何叫做 Yellow， Chris 曾经解释道，这首歌名的来源可是来自黄页电话簿呢，当时我正在为写词所苦，而为了寻找灵感便随手翻了一下当时最靠近身边的黄页电话簿，于是就先把 Yellow 放进去，打算之后如果有想到更适合的词就会把它给换掉，但听来听去还是 Yellow 最为顺耳，所以最后我就不做更动了。这个灵感来源还真是随性啊。而哥哥也找到了一个相当经典的片段，是 Chris 在2000年的一个演唱会上所说的。我不知道怎么正式的介绍这首歌，但希望明年的这个时候你们都会跟着唱，因为这首歌会红。让我们一起来听听看吧。同年7月 ，Coldplay 发行了首张专辑《Parachutes》。也许是因为《Yellow》的成功，让他们的第一张专辑就在国际间大放异彩，不仅在欧洲大受欢迎，也把影响力带到了北美市场。此外，这张专辑更是获得了2002年格莱美奖最佳另类音乐专辑奖，实在是太厉害了。而哥哥想在这边推荐的是同样来自这张专辑内的另一首歌曲《Trouble》，让我们一起来听听看吧。Never meant to cause you trouble.第一张专辑成功的替 Coldplay 打开在市场上的知名度，随后他们展开了第二张专辑《A Rush of Blood to the Head》的制作，而这张专辑是在2002年的8月发行的，随即登上了英国专辑排行榜冠军。根据统计，这张专辑在英国销量超过270万张，全世界销量更超过1500万张哦。而在2003年时再次获得了格莱美奖最佳另类音乐专辑奖，
而在这张专辑中的第二首歌曲《The Scientist》更是受到大家热烈的讨论。除了歌曲是在描述主角对于爱的期望之外，并对深爱的人献上了真挚的道歉。而当主唱 Chris 在被问及 The Scientist 的创作过程时， Chris 曾在访问中说道，这是一首关于女孩的歌曲，不论是全球经济衰退或甚至是糟糕的环境所衍生出来的问题，最能抓住你心的还是喜欢上一个人时的那种感觉。最值得一提的是， The Scientist 单曲 MV 是用倒着拍的手法进行拍摄，大家一定会想说这是利用剪接的技巧，不然 Chris 怎么能够对嘴对得如此完美呢？但经过本人的证实， Chris 花了一个月在练习倒着唱的技巧，就只是因为这首 MV 的拍摄，这真的是太有才了。让我们一起来听听看吧。We have the best fans in the world, there's no question. Oh, let's go back to the start. 虽然前两张专辑相当的成功，但他们在准备第三张专辑 XMY 并不是那么的顺利。他们花了18个月的时间在这张专辑上，前前后后不断的修改，光是这段时间内他们就写了超过60首歌曲，最后才精细选出了13首歌。当然，这张专辑的问世依然造成了相当大的轰动，其中哥哥想要推荐的歌曲是专辑内的一首经典代表 Fix You。 有故事是说，这首歌是写给 Chris 当时的妻子，在那个时间点 Chris 的岳父过世了，他非常的希望可以借由这首歌曲帮助妻子走出失去亲人的伤痛，并告诉他一切都会没事的。这首歌真的非常的疗愈，觉得难过时就听一听这首歌吧，真的会有一种被安慰的感觉哦。让我们一起来回味一下吧。 Light will guide you home and ignite your bones, and I will try to fix you。Coldplay 除了歌曲好听之外，四位团员私底下都是洁身自爱的好爸爸。而 Coldplay 在成立时，四位也有达到一个难能可贵的共识，为了有更多的时间陪伴家人，即便在巡回期间，每个月都还是至少要有10天的 Family Day。 更特别的是，这点彼此之间的约定也不得不让大家更加的崇拜他们，也就是任何的团员只要使用毒品就会立刻被退团。而 Coldplay 身为知名的音乐天团，参与公益活动也是不落人后，除了固定持续将收益的一成捐出之外，也提倡吃素的活动。而为了环保，除了主唱 Chris 曾长期吃素以外，他们自2009年起便开始规定每周一不吃肉。 Chris 也曾在2019年表示，接下来的一两年时间，我们会花更多的时间思考如何让我们的巡演变得更加的环保，更加的能让地球受益等等等环保的议题。因此 Coldplay 往后的巡演将会以对环境最佳的方式进行。哥哥也深信 Coldplay 带头做这件事情一定会对世界有很大很大的帮助。而到了2008年时，他们正式发行第四张专辑 Viva la Vida， 在西班牙文的意思是活在当下，生活万岁的寓意。哥哥认为这张专辑是将 Coldplay 推上事业顶峰的一个里程碑哦。这张专辑除了与 Ambient 曲风教父合作之外，更是获奖无数，总共获得了三座格莱美奖，而专辑同名歌曲 Viva la Vida 更被苹果选为广告歌曲，因此在美国声名大噪，更首次打入了告示牌排行榜冠军，成为了该团首支冠军单曲哦。没有听过的朋友，让我们一起来听听看吧。We'll be right back.
而除了风格转变之外， Coldplay 也经常与其他 DJ 合作，最著名的莫过于是与已故知名 DJ Avicii 共同合作的 A Sky Full of Stars， 以及与 The Chainsmokers 共同创作的 Something Just Like This。 Chris 的温暖声线与电子乐的冲撞之下，意外显得温柔且给人一种充满希望的感觉，无论是不是他们的歌迷肯定都会被这样的组合所融化。就让我们一起来听一下这首在2017年时红遍全世界的 Something Just Like This。Coldplay 成军至今已超过20个年头，带来的经典歌曲可说是多到数不清。一路上他们也遇到了许多的困难，像是 Chris 离婚时曾陷入困境等问题，而他们也常被指控抄袭等等。这些困境也让他们经常的自嘲自己是世界上最烂但最有热忱的抄袭乐团，不仅大方承认许多歌曲是与前辈致敬之外，他们更不断的努力用歌曲销量、播放量以及无数的奖项证明了他们的实力。至今他们仍然努力的创作，并承诺要为歌迷带来独一无二的表演。如果你还对他们不熟悉的话，就从今天开始与我们共同期待 Coldplay 在未来还能产出更多经典又好听的歌曲吧。 OK， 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希望大家对于 Coldplay 能有更深的认识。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请在下方给我们一个 like， 不要忘了订阅我们并且开启小铃铛。我们每周四都会发布音乐资讯、 DJ 知识及编曲知识，如果有什么想听的主题或是影片上的建议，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那我们下礼拜见咯，拜拜。